各位评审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是第二组高频音序，这组做的就是用高频音序主动感知来做室内定位的研究。现阶段的室内定位通常都是用 RF 的技术来做到，我们就是突破以往的感知技术，运用高频的声音来当做传送的媒介，这样在厂商在使用这个系统的时候，他们设备需求不需要很高，只需要一些量身设备也可以。而使用者呢，手机都会有麦克风，他们只需要再额外下载 APP 就可以使用这个系统。这个 APP 我们提供给所有人都可以使用，我们提供给初次到陌生场所想要找某样东西的人群，这能引导他们到他们的目的地，或者是得到商品或是商家的资讯。厂商这个是在卖场的示意图，就是卖场只要室内有设置扬声的系统，而使用者只要打开 APP 就可以知道自己目前的所在位置。然后在商品处只要设置微型的扬声器，当使用者拿手机靠近商品的时候，就可以得到这个商品的资讯，甚至是它的相关优惠或折扣。我们技术运用是利用三个高频的音讯去表进行三维的距离交汇法，这样就能达到所在地的定位，然后显示在室内导航的 APP 中。然后这个音讯风暴里面包含了风暴的档头与风暴的内容。档头可以知道音讯是来自哪个扬声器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换算出它的距离，达到定位的效果。而封包的内容就可以放入商品的资讯。构想是我们能够提供厂商他们一个商品的促销平台，然后再提供给使用者免费的导航 APP 服务。例如说，在卖场，使用者就只要拿着这个 APP 就可以知道自己在哪，然后知道商品的资讯。在博物馆就可以知道他们展示品的介绍。这用声音来定位，就是因为声音它不像电磁波一样会穿过墙壁，所以就有办法区分房间，然后就具有隐秘性。然后这个技术是由我们团队研发的，所以比较不会有权利那个专利权的问题。然后这个系统的研发与实现成本较低，因为只需要一些扬声设备就或还有手机就可以实现。然后目前室内定位就是开发尚未完全，还有进步空间，所以这个市场的需求是有的。然后目前现阶段我们的系统已经能够做到传送资讯与接收，然后定位的功能已经可以到达区域的定位。这个模型中已经有固点，然后因为有墙壁隔开，所以每个点之间不会有互相干扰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看 demo 的影片。这就是我们目前现在做的模型。这个模型是由这张平面图的这个区域所延伸出来的，然后现在就是能做到以这个扬声器，我们可以用手机来接收到资料，然后我们就模拟人拿着手机在这个卖场里走动，这就是我们目前开发 APP 的界面。然后我们就开始往这个走道的区域移动。看到，当我们接收到这个扬声器的讯号时，我们就在地图上显示一个信号，代表我们正在这个区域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开始绕着这个场地移动。当我们离开刚才那个区域的时候，那个新区域的
那个信号都会消失，代表我离开。接着到这个区域，因为接收到那个养成器的讯号，所以显示了这个正在这个区域。继续往下一个区域移动，现在到达 A 区，就在 A 区这里显示信号，代表我目前这个区域。现在就是到达这个地图上，它是标示在厕所，所以就是有一个显示。现在我们到达通往 B3 的入口处，它就显示了一个信号，代表我们现在可以通往 B3 的入口。目前的进度就是这样，谢谢。谢谢。谢谢我们的分享，请闭上眼。好，我们现在目前正在做的就是。开始在进行三个扬声器来进行三角定位，这就是我们下一个阶段将会进行的东西。这样就可以让那个刚才标示是一个区域，我们可以更加精准的标示成一个点。好，谢谢。真的结束了？好，谢谢。那我们请评审提问。这样的东西在国外不是已经做过很多，比如像 Shopkick 的话，他说超音波的定位已经都有了，所以我不晓得这样子的东西到底在你这个地方还会有什么发展。那第二个来讲是说，如果现在你这样子的一个成本的话，跟那个我如果透过像 Shopkick， 他现在都是用这种 iBeak 这样的方式比较便宜的，就 Bluetooth 这样的识别的方式去做的话，那这一块。将来会有产品出来，会不会有竞争力？大概就是我的问题。因为我之前就是我们查资料，就是 iBeak 它其实蓝牙就是用电磁波或红外线来侦测，所以我们可能没注意到，就是还有另外有人用超声波来做到这一块，所以我们可能之后再。对这个部分进行改善，谢谢。我想请教，刚才我们看到你的那个影片里面哈，它的接收的那个速度其实是很慢的哈，就是说它到定位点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来接收。那对于这个部分，你有改善的办法吗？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是，我会建议就是说，如果要demo这样的话，是不是应该可以以实际的空间，然后来部件，而不是用一个这样的。小空间，那实际空间部件是不是因为有干扰，所以没办法克服，所以才没有用实际空间部件？好，谢谢。刚才第一个问题是，它接收速度，因为我们在它里面保护的那个封包的资料，有用一些convolution跟 RS code 来进行保护，然后我们就是因为会有空气中一些可能会有干扰，所以我们在排除这个干扰的时候，它可能会出错，所以可能解的速度稍微慢一点，所以这个部分可能之后再想其他的，看有没有其他的方法来改善这个区块。然后要 demo 的话，确实就是如你所说，会有一些可
能环境的干扰，可能温度之类的，或是声音太嘈杂这样，所以我们就采用了模型的这样，先来做个示范。谢谢。我是使用者经验设计协会的陈永刚，然后，既然就是使用者经验，我就给你几个建议。我觉得你现在做的东西，就像刚刚那个其他朋友提到，就是说这个技术现在已经有，包含像这个室内导航等等定位，那你就要想办法把你的强项弄出来，而且是多的情境会比较好。我举个例，你可以用声纹去辨识方位，那你可以判断的东西也许比较多。能不能把那个这个 user 从这个卖场走进来的脉络可以分析，然后当他绕完某些区块之后，预期他下一个感兴趣的区块在哪里比较好，这情境就都会比较完整，然后它不只是侦测你在哪里，告诉你在哪里是有地位。再举个例，你可以在卖场的入口办一个，比如说什么今天特价的三个点，对，第一个找到那个点，然后这个寻宝游戏在卖场里面，那这寻宝游戏就会是那个界面里面的一部分，它解决了问题。它会不一样的技术，而且你的技术强项的话，你的声波因为有三个点，可以辨识它朝向是这个货架或那个货架。虽然在同一个地点，但面向的货架不同，呈现资讯就不同。然后你可以再完整一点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会建议你把情境放进来，把声音放进来，只做技术。我相信其他组的同学也会有同样的问题。记住把情境放进来，把人放进来，然后解决问题，那还真的是好的设计。这是我建议。首先，十分肯定你的整个创意部分哦。那我建议说，如果有机会在决赛的时候，可以针对同样的做室内空间的定位部分的相同技术的，不管从技术的精准度也好，从它的 benefit cost 这一部分也好，可以做一个更精准的一个 study 跟比较部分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其实我们刚刚看到这样的一个智慧创意，其实因为如果用在那个，因为刚刚讲那个三维部分，现在还没有做。那未来如果说目前其实三维没有做，但空间其实空间部分在商品部分是比较功利层，因为商品其实是要非常精准的，那个精准度是要非常高的。那基本上如果用在类似像停车空间，或者说我只要知道我停车在这个位置上面来讲的话，那这一部分来讲的话，基本上它创刚刚基本上来讲，我想刚刚整理上面讲部分，在使用者情境部分可以再做一个更精准的一个应用部分。好，这是我建议，谢谢。谢谢。请问还有评审要提问吗？好，那我们谢谢第二组高频音讯的同学精彩分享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欢迎第。